浴室清洁，你多久做一次？最近因为工作忙碌，浴室清洁变成我 have the idea day shay more 邋遢程度 unsit 话说前天晚上，我刚洗完澡出来，站在浴室里脱水，准备要泡点温水澡，结果一不小心踩到地上的洗发精瓶，差点滑倒。女主角开始改造浴室，我开始使用我的定时清洁法改造浴室，减少清洁盲点，让清洁不再拖延。首先，我会使用泡沫清洁剂360度喷上墙面，然后设置5分钟定时器，等5分钟后再拿着海绵清洁剂的地方，这样清洁起来才不会那么费时费力。清洁剂泡沫起泡，墙壁脏污都上来。其次，我强烈建议安装壁挂式收纳架，瓶瓶罐罐的收纳整齐，重点是离地30公分，不怕积压水汽，不怕发霉，也不怕滑倒，一点都不占空间，而且有高度差收纳，收纳力超强，可以放置6瓶沐浴乳。还有我的定时清洁法的重点是清洁剂和抹布的放置，可以轻松拿去，清洁剂独立包装，方便携带，外出旅行也都能轻松清洁。女主角的浴室越来越前进。再来，我喜欢用报纸擦拭镜子，可以有效去除水汽和水痕。擦拭镜子可以让浴室看起来更明亮。浴室清洁完成，我最怕的就是清洁剂味道刺鼻、油腻腻的清洁感、危险的玻璃清洁球等等。但我喜欢的是快速清洁法，省时又省力，重点是安全无毒、无酒精、无漂白剂等成分，对于清洁效果反而更安心，而且泡沫形态不易滴落，清洁标配出泡沫，5分钟内轻松完成清洁。浴室真的太脏乱了，建议大家每周至少清洁1次镜面，用报纸擦拭镜子，或者用玻璃布，也可以用保洁用品的柔软湿纸巾擦拭。每天使用湿纸巾擦拭镜子的话，清洁效果会更好哦。女主角在前进的浴室里自拍，整个人的心情都会变好。这就是我爱用的浴室清洁法和收纳架。浴室前前静静的整理好，心情也会好很多。生活品质 up 的小秘诀，推荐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也能轻松拥有前前静静的浴室空间。开场白：下班后，女孩回到家里，想要好好在客厅追剧放松一下，却怎么也找不到遥控器了。女主角坐在椅子上，哎，没有啦，又没有啦。起身开始整理客厅，看来又要大整顿了。旁白：客厅不只是放东西的地方，它是你的疗愈基地。今天一起来做个全面的收纳大改造吧。女主角：收纳不等于藏起来，也可以很美观，而且实用又方便。实用技巧1：开放式收纳，搭配美感摆设。女主角：我的原则是所有物品都要有归属性，但归属并不是说藏起来，而是像这样利用收纳盒摆放在客厅桌上，不仅能收纳杂物，也能当作装饰品，增加生活美感啊。实用技巧2：设置多功能收纳桌。女主角茶几也是重点家具，可以利用下方空间设置抽屉或置物隔板，让收纳融入客厅设计中，轻松打造收纳茶几。实用技巧3：每周1次的视觉扫描法。女主角维持一个清爽的客厅环境，每周至少扫描1次视觉上的干扰物，才能够真正享受一个人的时光，独处的时光。女主角将客厅打扫得前前静静，整理出许多杂物。女主角收纳完了客厅，真的好多空位，该怎么办呢？此处安排厂商商品露出。女主角：这个柜子可以摆放一些书籍和杯品，这个边机很有质感，也很适合摆放在客厅。这个圆形几何桌也很特别，可以摆放一些绿色植物，感觉很疗愈。女主角：我喜欢待在家的感觉，因为家里有我最温暖的床和沙发，还有我最亲密的你。旁白：客厅不只是放东西的地方，它是你的疗愈基地。女主角：收纳完了，客厅好像变得更大了，而且东西还是那么好找，而且我的小宇宙只有我一人知道的美好空间，这样就不用怕别人眼光了吧。结尾：女主角躺在沙发上看剧，好以解乏味。旁白：这才是属于你的时尚秘密基地，
客厅收纳术大公开，一起打造理想型无痕空间吧。女主角，哼，嘴角上扬。找到了我的小宇宙。